大家好，我是伊森老师。今天我们开始来制作这个游戏场景。我们要使用 Unreal 的一个商城素材来制作一个森林的场景。那我们会做场景的布置，从一个地形、植批、植物、花草、石头、树木，然后再光影，再来把整个的运镜动画做出来，然后最后要做成一支短片。好，那这支短片的做法就是游戏或电影预告片所会看得到的。好，那这一个案例教学有给各位各位可以到 ArtStation 去搜寻这个作者。这个作者是一个概念设计师跟一个艺术家，他专门都是在做场景的创作。那这边有2个教学是跟 NVIDIA 配合然后再做森林场景。下面是静态的，所以有关游戏的场景在 Unreal 这一块做得非常的拟真。那你可以看这一个艺术家的作品，你看他的作品集之后你有作品集，你可能都是把它放在 ArtStation 上，这每一个点进去就是一个作品那这个有兴趣再点进去看，我们这样大概的看过就好了。这都是游戏场景，所以这一块如果你练得熟的话，用在游戏的制作上就很多人会邀请来当场景设计师。好，那另外有一个门路就是影视动画、电影、电视广告。那你可以用它来当布景背景，因为你要真的来搭这样的景，或者是早一天去找这个景来拍摄，可能第一个可能找不太到，第二个可能很远，第三个可能要看老天的天气来看看能不能拍摄。好，那下面是有关人物的部分，这个部分有机会再跟各位介绍。在 Unreal 里面有一个叫 MetaHuman， 做人物会非常强，而且很拟真。所以今天就是跟各位介绍如何使用 Unreal 现有的素材，我这边都介绍免费的，来搭建属于自己的游戏场景。我们这边用的是 5.2.1， 我先启用这一个 Unreal 软体。那我们这边开新专案的部分，我需要一个东西这边可能要跟我设一样，因为我们需要一个人来定位比例尺、高度。再来需要初学者内容包里面，我需要一些烟雾的特效来让气氛围变得更好。好，所以这边的范本场景档，我们这边开的是第3人称的模板。好，这边使用游戏，然后第3人称的模板。其他这边都不改蓝图的方式，我们不会用到蓝图了但是预设都蓝图然后这个要勾初学者内容包。好，那这个专案放在你的硬碟跑比较快，或者是不会还原那个路径然后专案就是我的森林，好，按下 Create 建立 ，OK。